曼宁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接你下班。你不想你的公司人看到吗？以后真的不能跟你闹，你下手可太重了。没事吧？我不是故意的。哎呀，没事。我知道你以前睡着的时候，但是严先生，你想不想跟我去私奔？私奔？嗯。你有驾照吧？怎么，怕了？我怕你开不好，会被警察以为你是酒驾。那就请严先生系好安全带了。开这么久就是为了看夜景啊？才不是呢，我是要跟你私奔。哎呀，我是想和你一起看星星。你忘了我之前跟你说过的，只要一对情侣他们能一起看仙女座粉红色的星星，他们就能一辈子都在一起。你笑什么？以为你会长大，但还是个小姑娘。沈曼宁，你干什么？哎呀，沈曼宁，你呀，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就把这些领结啊、扣子什么的都解开。你这是给自己背负了太多的责任。蓝海庄稼，只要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就是你自己，是我爱的人，也是爱我的人。啊，以后和你在一起的时候我就不穿这些了。哦，那你有换的衣服吗？当然有了，我早就准备好了。那哎，你这个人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当别人的面就开始换衣服？还不是想看？谁想看了？严星辰，你再不出来，我真的看了。我好没有啊，快点。以后的我都是你的。我会越过千万种的阻碍，牵你走出这熙攘的阴霾，只为你存在，与你永远不分开，是我的爱。让我在你的世界里奔在。